虎子啊，虎子啊，你要这么多鸡蛋干什么？孵小鸡啊？让你孵，一天到晚想什么呢？你别告诉我是拿来吃的哦，荠菜煮蛋。不然呢？为什么一定要荠菜煮鸡蛋？不是说开花的荠菜赛神仙嘛？我今天就做一个你从来没吃过的鸡蛋。还有我没吃过的。不仅你没吃过，他们也不一定吃过。真的假的？有很多还没开花，先用太阳晒一下。你们那里有没有这种？看，还没有开，还很饱满哈。看一下，已经掉下来很多了，再晒个2、3天啊。全是粉。你们那里的松花粉是不是也是这样搞的？哦，这么多粉，这个花给它留起来，等一下派大用场。放冰箱冷冻1个晚上。荠菜松花蛋，你们吃过没有？一定要煮透，焖它1个晚上，到明天再吃。熬点糖水。就这样静置4个小时。4个小时了，破壁完成，你看，蛮好的，把它挖出来晒干。
这鸡蛋被我焖了20几个小时了，应该很透的。真的很好吃啊！你看这个黄透不透？温开水冲泡一下。这么多鸡蛋吃得了吗？就你我2个人啊？那盘给爸妈他们拿去，这一盘给朋友们分一分。松花粉泡开水啊，这个？对呀，喝了很好的。真的假的？那这个蛋呢？这个荠菜松花蛋我可焖煮了20多个小时呢，你吃吃看透不透啊？长这么大头一回吃这样的蛋呢。别说是你了，你问问大家，他们有几个人吃过的？真的很好的。小白，来，你看，小白很喜欢吃。好香。你这样说的话，这几天我就不洗澡了。吃个蛋跟你洗澡有什么关系啊？这么热的天不洗澡，你想跟小白一起睡啊？我这不是怕营养流失嘛，一洗就没了嘛。